Previously on Crazy History， 上集讲到夷吾继位成为了晋惠公，在往后那几年因为执政不利而遭到国内大臣的反对，很多大臣都希望将远在戎狄的重耳请回来取代他的君位。晋惠公为了斩草除根，就派人去戎狄那里刺杀重耳，侥幸逃过这次刺杀之后，重耳心知道再留在这里都不是办法，于是乎就开始了为期七年颠沛流离周游列国的生活。在当时的天下里面，两个最大的国度分别是齐和楚。重耳的细舅父子范召集了一众的谋士，最后就决定逃亡去齐国，而从山西一带去到齐国境内，魏国是必经之地。由于走得比较急，所以他们身上面并没有带几多个盘串和食物，于是乎在魏国一个叫做五六的地方，从而他们就遇到一个农民伯伯，因为他们实在饿了太久了，于是乎就揞了一个碗出来，叫个农民伯伯施舍点饭给他们吃。那个农民心想，我自己都吃不饱啊，岂有此理啊，你这帮人穿到身光颈靓，还竟然在黑衣兜里面拿饭吃。那个农民一见到他们，个心里面就把几火，所以就求其在个地下那里搲了一嚿泥，放咗落重耳个碗入面，然之后同佢讲：食食食，即系食食食嚟啦！重耳话晒都系一个贵公子，见到一个烂鬼刁民竟然对自己咁无礼，马上就怒火中烧，立起条鞭就谂住 fit 个老爷。子范马上揸住咗条鞭，佢身先士卒喺个碗入面搲咗一嚿泥，放咗入个嘴入面，然后一路嚼一路同重耳讲：少少咸，薄薄脆啊！公子，呢啲并唔系一般嘅泥嚟嘅，入面有花生嘅。你唔好睇小呢啲泥啊，佢系上天赏赐俾我哋嘅土地。你乖乖地，我哋一齐啃咗佢。重耳相当之惊讶，佢口窒窒咁话：莫非呢啲就系、是？系啊，公子，呢一啲就系传说之中嘅吊金龟万里望花生啦。《山海经》入面曾经记载过，但凡是吃了吊金龟万里望花生，无论你是男定是女，都可以在一年之内钓到金龟。恭喜晒你啊，公子！以后你打跛脚都唔使忧啦，此乃大吉之兆啊！于是乎，从而佢哋一行人就一路食泥，一路唱歌啦。吊金龟万里望花生，捞啲泥。更香脆，你着草一定要食佢。吊金龟万里望花生，徐子淇都冧佢。梁洛施嘅妈咪更中意佢。吊金龟万里望花生 ，very good。心都碎，独守空围都靠佢。吊金龟万里望花生，黐胶花。都引佢见到家公想中爆佢，个农民见到佢哋食泥都食得咁开心，心入面亦都相当之安慰。食完泥之后，重耳一行人又继续向住齐国进发。重耳之所以要去齐国，系因为管仲啱啱死咗，所以佢决定去齐国辅助齐桓公，同一时间亦都希望得到齐国嘅帮助同埋保护。这一年是公元前的644年，见到晋国的公子来了齐国，齐桓公对他相当之客气，马上就赏赐了80匹马、良田万顷，还有一应的下人和丫鬟。最关键的是，齐桓公还将自己的侄女嫁埋给他。哎呀，吊金龟万里望花生真是应验了，一年之内真是可以吊到金龟。齐国是泱泱大国，文明发展悠久，社会风气相当之开放，对比晋国简直是一个世外桃源。从而在这里食得招积，住得舒适，有美人相伴，玩下手就成为了齐桓公的亲戚，生活过得相当之滋润，完全放弃了恢复君位的愿望。他心想，就算自己做君主可能都没有现在那么惬意，于是乎就在齐国那里很安稳地生活了下来。而子范和他那班谋士都相当之担心，尤其是过了几年之后，齐桓公死了，那班齐国公子都想争夺君位，
马上就搞到国内一片混乱。而后来宋襄公出面平定叛乱，立咗齐孝公。但系呢个齐孝公毕竟唔系齐桓公，并冇佢爹哋咁有能力，所以齐国国内嘅政局一直都相当混乱。呢、这个时候，重耳嗰班谋士就决定一定要离开齐国，但系重耳根本上就听唔入耳，佢觉得齐孝公都已经继咗位啦，动乱只不过系暂时性，根本上就无需担忧。有一日，赵衰同埋子凡就喺树林嗰度讨论，睇下点样可以夹走重耳。佢哋两个自以为行到去野外就唔使惊隔墙有耳，但系点知喺棵桑树上面有一个丫鬟听到呢件事。呢、这个丫鬟就系齐桓公许配俾重耳嘅嗰个侄女嘅丫鬟，亦即系重耳嘅新任老婆齐姜嘅丫鬟。个丫鬟翻到去之后，就将成件事一五一十咁话咗俾齐姜知。小姐啊，老爷嗰两个谋士，我谂住喺月黑风高嘅夜晚嗰度，将老爷夹走离开齐国啊！你快啲谂下办法，点样阻止佢哋啦，小姐。呢、这个丫鬟本来以为齐姜会奖赏自己，但系齐姜一句说话都冇讲，然后马上就揾人怼冧咗呢个妹仔。齐姜佢好清楚齐国目前嘅局势，如果真心系为咗佢嘅夫君好，咁就一定要放佢走。佢直接走咗去揾子凡，话佢今晚会借机灌醉重耳，然后就通知子凡佢哋漏夜将佢夹走。当重耳醒翻嘅时候，佢已经喺离开齐国嘅马车上面。重耳相当之嬲，佢随手就拎起咗一条水喉通，谂住剥落子凡嘅头上面。子凡系佢舅父，正所谓天上雷公，地下舅公。正当子凡想剥落佢个头度嘅时候，嘣！个天上面行咗个雷，所以重耳就算数啦，将条水喉通劈咗喺地下，然后同子凡讲：成日要做大事，做大事，我而家生活得好地地，你做咩要阻止我啊？将来如果我做唔成大事嘅话，我就食你嘅肉，饮你嘅血。齐桓公一死，宋襄公就开始争霸。本来佢哋谂住去楚国，但见到宋襄公开始慢慢喺度积聚影响力，于是乎就谂住投奔宋襄公。由齐国到宋国要经过一个国家，嗰度就系曹国。而喺曹国当地就喺度拍紧一个综艺节目，叫做《千奇百趣知多啲》。啊，低 B， 各位刁民观众，你哋好，我系你哋嘅国君兼低 B 班班长曹共公。究竟今日喺我哋曹国入面又有啲乜嘢千奇百趣嘅事情等我哋发掘呢？我哋今日嚟到曹国嘅南面屠丘，呢度经常会有好多非法入境者喺度逗留。哇，阿仔，你睇下嗰度几多非法入境者？等我哋去访问下呢个女士先。我个仔呢，日日都要嚟呢度睇啲非法入境者冲凉，但系有一个先至系佢嘅挚爱啊！话贪佢个样够骑呢，而家嗰个非法入境者啊，风头仲劲过 Mira 啊！听讲而隔篱屋嘅七叔、顺嫂、田姐儿都为呢个非法入境者而神魂颠倒啊！咁究竟呢个非法入境者又有啲乜嘢咁巴闭呢？你唔系咁远都见唔到啊嘛？哇！嗱，拉近啲俾你睇清楚啦。落足眼力睇真啲啊！睇你个衰样，唔系叫你攞块镜嚟睇你自己个衰样啊，系睇呢个非法入境者个猫样啊！你冇眼花啊，佢啲肋骨系连成一片噶。我哋电视台冇经过后期嘅加工，呢、这个非法入境者的确系由第一条肋骨连到最尾一条肋骨嗰度噶。所谓前世因今世果，唔通呢个非法入境者因为前世黐胶花，而家就搞到啲肋骨都揦埋一扎？不过这个人一获得福，吸引了好多的妹妹仔和龙友过来跟他影写真啊。我有少少喜欢了他啊。哎呀，连体婴就见得多啫，连住晒啲肋骨的人啊，只得呢度才有的啫。这个人实至名归，是最受欢迎的非法入境者。你好样衰啊。但是人红自然就是非多，几廿岁人还要在河边那里冲凉，当然连小朋友都怕了你啦。成日唉声叹气，穿住件老坑背心，个样喊咁口，系人见到佢都想掉头走啦。千奇百趣，屠幽怨嘅睇佢个猫样。哇，高 B， 哇，呢、这个真系犀利啊！死啦，我有少少惊添啊！你惊唔惊啊，小仪？好惊啊，好恐怖啊！曹国嘅国君咧系一个相当之恶趣味嘅人，佢唔知喺边度听人哋讲。话从而啲肋骨咧系连成一片嘅，唔系一条一条嘅。所以自从从而入咗境之后，佢就一直都想摸下从而嘅身体。从而嚟到参加洗尘宴嘅时候，曹共公当场就提出
话叫松尔剥咗件衫俾佢摸下。松尔当然拒绝咗佢啦。你唔拒绝佢系由自可，你越拒绝佢就越感兴趣，佢就越想知。佢觉得松尔一定有一啲不可告人嘅秘密，我一定要偷偷地睇佢全相。《左传》入面曾经记载话，松尔喺曹国嗰度冲凉嘅时候，曹共公就趴咗喺浴帘后面偷睇佢冲凉。当松尔查到成身都系泡泡嘅时候，曹共公一手就搲开咗块浴帘，将松尔嘅全相全部都睇晒。虽然松尔已经系一个四十几五十岁嘅中老，但系佢依然觉得呢个曹共公咁样做系对自己嘅一种侮辱。古人认为身体发肤受之父母，唔好话女子，就连男子咧都要遵守呢啲礼法。尤其松尔系贵族嚟嘅，呢件事就令到松尔深深咁觉得系一种耻辱。而呢一种耻辱就变成咗日后刻骨铭心嘅仇恨。后来当重耳争霸天下嘅时候，第一个打嘅就系曹国。重耳好嬲咁喺曹国离开咗之后，下一个目的地就系宋国。而当佢嚟到宋国嘅时候，咁啱就系宋襄公勒庆楚国。楚国同宋襄公喺宏呢条河上面啱啱进行完宏之战。最后宋襄公因为那些天真的想法，就搞到自己的精锐部队全数都被楚人所歼灭，而自己的大髀亦都中了一箭，现在正在养伤。一听到晋国的公子来了，马上就好好地款待他，送了40匹马给对方作为礼物。从而发现宋国已经大势已去，所以过了一段时间之后就开始投奔楚国。楚国离中原相当之远，所以在中途就路经郑国。这个时候郑国的国君是郑文公。在齐桓公争霸的时候，这个郑文公已经是一个骑墙派。一听到又要接待那些流亡公子，心入面就相当之烦躁，见都不想见他，想着求其打上一两餐饭就赶他走。但他手下一个大臣叫做叔瞻，他见到重耳的气质和他那班谋士双眼入面的眼神，就判断这一班人以后一定会成大事，所以就劝他的君主一定不可以太冷落对方。郑文公不以为然。叔瞻见到郑文公没有反应，又出了另外一条计谋，叫郑文公如果不想着讨好这班人，那就要漏夜杀了他们，如果不是第二天这班人一定会对郑国不利。郑文公依然不以为然，他觉得搞那么多事做什么，求其打发乞衣这样赶他们走就得了。郑文公就连见都没有见重耳，所以重耳也觉得备受冷落，于是乎住了一段时间就继续向南行，直奔楚国。楚国来到这个 moment 已经是一个相当之强大的国度。沿途见到楚国的风土民情，从而就可以判断这个国家是政通人和的。而楚国这个时候的君主仍然是楚成王。楚成王非常之热情地招待从而，又放礼炮，又整九大鬼又成。楚成王是一个好懂审时度势，亦都是一个好精明的人。在吃饭期间，楚成王就跟从而说，公子，你觉得本王今日为你准备的接风宴怎样样啊？还过得去是吗？从而一路食住第三只鸡髀，一路话：诶、哎，好啊，好啊，梗系好啊！哇，咁多年嚟都已经冇人咁样招待过佢啦，佢梗系开心啦。所以楚成王咧就乘胜追击啊！佢问：咁你将来回国之后谂住点样报答翻我哋楚国啊？从而一听到嗰只鸡髀咧就背脊骨落，阿妈教落天下冇免费嘅午餐嘅，咁从而啊耍太极都冇用啦。楚成王唔肯放过佢。他一定要从而想下第日要怎样去报答他。那从而就说，如果将来晋国和楚国因为不可抗力的原因在中原相遇，在野外相遇，那我就退避三舍。一舍就是三十里，那就是说见到楚兵他就会退一百里。哇，两军相遇让你一百里，其实已经是一个很大的承诺来了。楚成王很高兴，他觉得这一餐饭并没有请错。而在这个 moment， 楚国的宰相令尹就发现重耳这个人一点都不简单。在宴席散了之后，他就跟楚成王说，一定要漏夜怼冧这班人，如果不是将来他们将会是楚国的心腹大患。楚成王虽然想这样做，但是因为对方在自己的国境里面，如果对方死在自己的境内，那就水洗都不清。而就在这个 moment， 秦国派了使者过来，没错，是秦国。秦国的使者过来请重耳，叫他们嗱嗱声回晋国。
因为晋国又发生了很大的变故。那究竟发生了什么事呢？我们就留回下集再讲。今集的时间来到差不多了，我是陈老师，把口不收，讲下春秋，我们下集再见。